嘿嘿嘿，大家好呀！有小宝问冰箱的教程，我做的这个是无功能版的，所以会很简单。我们需要用到庄园方块，它的四角不会很僵硬。然后简单的调整一下，根据自己庄园的风格调整合适的颜色。布置一个出来压扁，调整一下大小。再复制出来调整大小，用半圆环做冰箱的把手，布置一下调整大小。用这个自定义曲面做便签，调整好大小和颜色后复制一个，冰箱这里就 OK 了。然后咱们做小盆栽，用这个澡盆当花盆，哈哈哈。调整到合适的大小，我不喜欢很深很突兀的颜色。将它们居中对齐一下，缩小缩小。调低一下饱和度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宝宝们学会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交作业。下期教宝宝们做这个纸质礼盒。我是麻辣酱，咱们下期见。